Hello， 大家好。泽汉今天在干嘛呀？这个问题不应该是我问你吗？你们带我来的呀。当然，我现在就是来在这个海边拍摄 OK 精彩的封面。好，跟我们一起进去吧。把灯打开。我在黎明了路，找不到新的轨迹。好，开了。最喜欢哪个？最喜欢最后这一张。最后这个。你今天拍的累吗？哎呀，一听到快结束了就不那么累了。拍的时候感觉挺累的，主要是这段时间一直脖子扭了，然后所以一动就痛，一动就痛，就活动受限。给 OK say 一个 bye 吧。好 ，OK， 拜。